欢迎回到 VOA 卫视的直播现场。美国科罗拉多州电影院惊爆枪击惨剧，美国总统奥巴马和他的共和党籍对手罗姆尼在上周五双双宣布暂停竞选活动，表达哀悼之意。这起枪击案造成了12人不幸丧生。我们现在演播室请到了 VOA 卫视的国会记者杨晨，还有美国之音中文部的主任龚小夏博士，来为大家掌握这场枪击案对美国总统大选可能造成的影响。那么在请教杨晨跟小夏之前呢，我们先来看一则简短的背景介绍。丹佛市郊区奥罗拉的警方说还有70人受伤。科罗拉多州州长说他在一段时间里陪伴在一些受害者身旁。枪手在胡乱开枪之后不久被捕，他是24岁的詹姆斯·霍尔姆斯。警方说他来自加州，最近离开科罗拉多大学医学院。他的邻居们说他不和别人交往。当局表示他在过去60天里从网上买了4支枪和6000发子弹。调查人员说他的作案动机不明，但是警方认为没有迹象显示这次枪击与任何恐怖集团有关联。这次电影院滥杀无辜事件是美国2009年以来最严重的枪击事件。在2009年的事件中，一名陆军心理医生在德克萨斯州的军营杀害了13名军人和平民。为了对枪击案受害人表示哀悼，奥巴马总统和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罗姆尼已经暂停了竞选活动。奥巴马放弃了原计划在佛罗里达举行的一次争取连任的竞选造势大会，并下令白宫下半旗。罗姆尼也称这一事件是可憎的行为。好的，欢迎回到 VOA 卫视的直播现场。我们今天在演播室现场请到的是美国之音中文部的主任龚小夏，还有 VOA 卫视国会记者杨晨，来我们掌握美国总统大选的最新进展。刚才我们在背景介绍中看到的是这个在科罗拉多中发生的这个枪击惨案哦。我本人从台湾来的，所以我每次谈到这个选举跟枪击案的关联，我都会感到非常紧张，因为台湾的选举的时候发生过2颗子弹事件，也发生过连胜文的枪击案了。我想先请小夏来谈一谈美国的两位候选人为什么选在枪击案之后决定要暂停他们的竞选活动，这反映出美国人关注的一些什么价值呢？我想啊，枪击案之后大家有一个共识，就是说我们美国人作为全国人民要团结起来，这时候我们可以暂时放下党争，先来就是说全国一起去哀悼这个事情，而大家对这个去帮助这些受难者，然后大家关注这个时候呢，党争呢就是党争被看作是就低于这种就全国民意一致的这种倾向，所以呢，两党呢也都会说，在这个时候，我们先来谈这是真正的国家大事，而不是说先来谈一些我们更在比较小的地方的不一致。嗯，也想请杨晨谈一谈，你一直在关注这个美国总统大选，尤其是最近这一阵子，双方阵营可以说是打得如火如荼啊，忽然碰上这样一个枪击案，双方暂停一下，对这整个竞选的这个他们准备的这个 momentum 这个动力会不会遭到什么影响呢？对，其实这样的发生这样的事件呢，也还是显示了就是你作为一个领导人对危机的处理能力。因为这起枪击案可以说是举世震惊，就是全世界都在关注。所以那这个时候对奥巴马总统，当然他可以发表一些讲话，不能说是对他有利，但是他可以大家都在关注总统会讲什么。那么其实这个问题引起的下面的问题就是人们在关注会不会成为一个大选的议题呢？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就是在空军一号上，这个奥巴马总统的发言人就说，那现在总统强调的是美国人民的第二宪法修正案保护的这个枪支权利不会受到损害。这个就是传达了一个非常非常明显的竞选的这个信息。我们知道这个枪支管制问题在美国一直是争论不休的。对。但今年的总统大选好像之前在枪击案发生之前谈的比较少。那对这个不是少是什么的，我们就没有听到过这样的关于这一方面的讨论。因为这个曾经在80年代到90年代就是非常大的议题，特别是1981年里根总统在华盛顿的一个希尔顿旅馆外头遭刺之后呢，那个当时他的那个总统新闻发言人那个布雷迪就被脑上打了一枪，后来半身瘫痪。这样之后呢，他们就发起一个运动，就是控制枪支运动。最后到1993年，克林顿总统签署了一个法令，这个法令就是限制购买，他们叫 assault weapon， 就是自动武器，全自动武器，半自动武器还是可以买的。那么各州有各州不同的这个购买武器的方式。从那个以后呢，购买枪支这个一直就成为这个就一个比较小的政治议题。而很有意思是，每一次当
就是说限制禁枪这个议题出现的时候，那么枪支购买枪支的人就多，就几乎成了禁枪这个议题成为政治议题的时候呢，就忽然变成了枪支促销的一个宣传话题。所以到时候没多久以前，那个根据美国的民意调查，是大概75%-80%的人是要认为必须坚持第二修正案的。所以这个时候呢，在这种情况下，两党的候选人都不会把这个作为重要议题，因为这是你要是支持呢，反正是大家都支持，你要反对是一定要输的。对，好，那也想顺着这个话题请教杨晨，你觉得这个现在这个枪支的话题重新回到选民的视野了，那两位候选人是要继续回避保持模糊态度，还是他们会表明态度呢？这个很多分析人士就说，这个枪支管制就发生了这起枪击案以后，会不会成为一个大选的议题？是，分析人士一致认为是零，说不可能成为这个大选的议题。两位候选人可能还会继续要回避谈这个实质性。其实在美国，我们刚才说禁枪，不要说提禁枪了，现在只是说控制，就是增加一些这个增加一些障碍吧，就是你买枪都在美国都非常的难以通过。那这可以说这是一个过去本来是一个民主党的议题，民主党在推动的，但现在如果民主党自己不去主动提，那共和党肯定也不会去提这个枪支管制更加多的管制的问题。可以说美国一度可能在有一些势力就说这个不是禁枪，就说这个对枪支更加的管制是在应该是60年代，可能小夏这个更熟悉。60年代因为发生了很多的刺杀事件，肯尼迪总统还有他的这个哥哥罗伯特肯尼迪议员，弟弟还有弟弟啊，对不起，还有这个马丁路德金博士，所以这些枪击案以后，在美国曾经的这个枪支管制的势力比较大，就是那个时候。但是后来再往后走，就是这个管制枪支这方面的势力就是每况愈下。因为这里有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枪支越多的地方，犯罪率越低。在管制枪支很严的地方，犯罪率反而高。这里有各方面的因素，包括是管制枪支严的地方都是大城市地区。那么呢，犯罪分子呢买枪是很容易的，那么普通人买枪保护自己倒不那么容易。所以这种情况呢，造成很多人对枪支管制是否能有效呢，形成一个疑问。他其实这么多年学术界做了很多研究，就说这个枪支管制和这个犯罪率的之间到底有什么直接的关系。最后得出的结论都是没有直接，就是不是说叫 conclusive， 就是不是结论性的结论，所以最后哪一方面也说服不了另外一方面。所以这个现在的势头就是这样。那么民众支持对枪支管制的这个民众那个比率现在只有40%多，在10年前，比如20年前，可能是70%多的民众说应该对枪支实行更严格的控制，但是现在这个比例是反而下降，所以两党其实都看到这个趋势，谁也不愿意去触动。我们可能还记得2000年这个戈尔输掉这个总统大选，很多人说是不是这个佛罗里达的那个蝴蝶型的选票，这个那个的，那很多人就说不对，其实他可能触动了这个枪支管制的这个提案。他当时在民主党内提名竞争的时候，他和他的对手在辩论的时候，他就说如果我赢得这个提名，最后赢得大选的话，我会实行更严格的枪支管制法。很多人说是因为这个，所以他输掉了他自己的州田纳西州，那选民有很多是持枪者，都没有投他的票。田纳西州持枪大州，对，说南方。这次科罗拉多州也是一个大选的关键州，对吧？大选的关键州，它是一个摇摆州。上次奥巴马是4%几赢的，我记得。好，那两位看来都认同啊，这个是为了避免前车之鉴，高尔的前车之鉴，可能这一次两位候选人都不会在这个枪支问题上表明态度。不过说他台面上不会谈，但是台面下这个案子可能会激化永枪跟反枪派的一些激烈辩论哦。那事实上，美国的利益团体跟大选也是很有关联的。美国的全国步枪协会一直都是在选举中扮演一个很重要角色的一个利益团体，他在2008年大选中投入了3500万美元反对民主党。那这个案子会不会在激化这个枪支辩论的同时，也引发一些这个利益团体可能捐献捐款的一些效应？这么说吧，枪支协会400多万会员，他们也不是全部支持民主党共和党，他是共和党里也有主张这个限制枪支，民主党里也有很多是支持枪支，所以大概是八成二成分，就是说支持共和党是80%，支持民主党是20%。像现在他们支持的最著名的人之一，就是西弗吉尼亚州的州长，那是民主党的州长，但是枪支协会是非常非常支持他，因为他是坚决主张那个有枪的，也就是反对禁止枪支的，所以这里头很难说。但是枪支协会就说，问题是反枪支协会的势力远远没有枪支协会那么大，也就是说在美国那个
主张禁枪的人的力量就是远远不像主张拥枪的人的力量那么大，所以这一会成为一个特别重要的竞选话题。杨晨也谈谈你。其实说到这个就是很有意思的一件事，就是罗姆尼，就像小夏刚才说的，其实这个事件不是说那么非得是民主党就支持禁枪，或者是共和党就支持这个拥有枪支权。其实说到这里，罗姆尼当年在做马萨诸塞州州长的时候，就是他签署了马萨诸塞州这个比较严格的枪支管制法，所以在他今年竞选的时候，人们一度就是共和党人比较担心说这个步枪协会会不会支持他，其实这对他来说也是一个问题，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对他来说也是不要去触动他好。嗯，那这个不晓得小佳对这个方面有没有看法，就是罗姆尼他其实他本人的立场在拥枪跟禁枪方面其实不是那么绝对的跟原来的共和党不是对靠近。罗姆尼从来都不是共和党里最保守的一派，对，他在社会议题上相当温和的，可以这么说吧。所以呢，那个今年这个枪支尽管发生了这个事件，不会成为这个竞选的一个主要议题，我想这已经是定论了。对，好的，观众朋友们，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小夏和杨晨还要继续为我们介绍美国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和这一次美国总统大选政治募款的情形。美国的角度，自由的声音，美国之音，直接深入全面。VOA 卫视 VOA 卫视全新内容，全面报道，听听您的声音，拓展您的视野。 VOA 卫视向您展示事件的真相，权威的评论和观众的心声，教你说地道美语，让你出口成章，通晓美中大事，锁定 VOA 卫视。欢迎回到 VOA 卫视的直播现场。争夺白宫宝座的政治募款战目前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而且募款的总额已经突破了10亿美元的大关了。今天在演播室现场，我们请到美国之音中文部主任龚小夏，还有 VOA 卫视驻国会记者杨晨，为大家介绍美国总统大选的募款情形和美国的一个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我们再来看一则背景介绍。人们说通往白宫的路是昂贵的，美国政治问题专家山姆·加雷特说，美国选举的特征是以候选人为中心，而不是政党。近年来，由于电视等媒体广告，竞选花费日益增加。And in general, 总的来说，现在的大选周期一定会比上一个周期更加昂贵。今年预计两党总统候选人的竞选花费都将超过10亿美元。而且今年的选举增加了一个特色，这是因为2010年最高法院的一项裁决。这项裁决认为，美国企业可以不受限制地投入竞选资金。裁决推翻了一项对企业的限制，在限制被推翻前，企业不能够为某一个候选人独立地、积极地开展竞选活动。最高法院裁决之后，企业、工会和大富翁们可以利用他们拥有的资金来影响选举，于是出现了各种所谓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也就是 Super PACs。Corporations 不同寻常之处就是，企业、工会和其他特殊利益集团可以任意花费数量不限的金钱，捐给新型的政治团体。这些政治团体也可以不受限制的花费资金，可以不限制的筹款。五月份的数据显示，罗姆尼竞选筹集到了1亿2000多万美元，奥巴马筹集到2亿5500多万，而支持他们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筹集到的资金也接近这些数目。不过需要指出的是，这些超级行动委员会是独立的，不能和他们支持的候选人的竞选班子协调行动。但是现实情况并非如此。这些所谓的独立团体大多数并不独立，他们可能没有直接按照候选人或者政党的指令行事，但是他们很了解哪些议题重要，他们其实就是竞选的组成部分。最高法院的裁决引发了很大的争议，去年开始的占领运动就批评这个裁决允许大企业操纵美国政治，也有人支持裁决，认为两党和这些政治委员会有平等的机会来筹款，而且选民也不会受到这些外界团体的影响。美国民众看到竞选广告的时候，最关心的是内容，而不会关心谁制作的这广告，或者让这种广告成为可能的法规是什么。而且花钱多也不一定是赢得选举的保障。有的候选人花钱少却能获胜，
有的花钱多却竞选失败。在美国，我们还有一些个人出资竞选的富人，有的成功，有的失败。所以，金钱不是赢得选举的保证。一些分析人士说，到十一月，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筹集和花费的资金，甚至可能会超过候选人自己的竞选委员会。VOA 卫视报道。好的，接下来我们就继续回到 VOA 卫视的直播现场，请美国之音中文部主任龚小夏，还有 VOA 卫视驻国会界杨晨为我们介绍这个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 Super PAC。先请杨晨。对，这个政治行动委员会是早就有了，所以叫 Super PACs， 就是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其实它是一个绰号了，它正式的名称不是这样的，正式名称非常非常长。像第一次我听到这个 Super PAC 的时候，听起来很像是一种食品啊，那听起来就英文讲起来特别好听 ，Super PACs。那这个政治行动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它怎么样的超级法，就是我们刚才在这个背景里面也报道，就是介绍过了，就是说2010年这个就是最高法院的一个，其实是有两个裁决，不是一个裁决。那基本上我们把它综合一下，就是说公司要企业和工会以后它可以作为一个自然人一样，这是最高法院说的，说它和自然人一样有言论自由的权利，所以他也可以给这个政治竞选捐款。其实这打破了美国几十年以来就是不允许这些企业和工会给竞选捐款的这种规则、啊、这么说工会企业工会以前捐款规矩是这样的，就是说过去你要是去捐款，就是你比如我在工会很多年时间，是不是那么工会可以说啊，我们筹了很多很多款，但是呢我可以我出去呢按照法律规定，我说哎某某罗姆尼或者是奥巴马，我支持奥巴马，那么你不能打一个广告说我就支持奥巴马，你只能说去跟你的工会会员，你不能说上网上去打，只能跟你的工会会员一个一个送传单说哎那个奥巴马支持我们的利益，你可以支持他。所以这是一现在呢可以在满街打广告，对，打就说你不是工会会员我也可以给你打广告，所以这是一个规定。那么这里头很基本的一个意思就是说，那个就是言论自由宪法第一条修正案能不能应用到团体身上，公司团体你是不是一个法这个自然人，你这个人有没有言论自由。如果说你也是一个工会，一个大组织，环保组织，一个大公司，他算不算一个人？如果他是一个人的话，他说什么都可以。那么再说到一点，就金钱是不是等于是不是言论自由，我花钱去说话你管不管得了我，这是一个很原则性的问题。所以去年的判2010年的判决就是说，第一这些公司都是自然人，第二他可以花钱去说话。最后一两分钟吧，谈谈这一次大选的这个政治募款哦。我们刚刚报背景介绍中谈到这个 Super PAC 他所募集跟花费资金可能会最后超过两位候选人的这个自己的委员会，对他本身的。但是这一次其实募款的金额非常高，刚刚我们看到最新的新闻已经突破了10亿美元，甚至上看30亿，这是不是破了以往总统大选的记录？对，2008年就已经创下记录了，但是2008年的时候还没有这个超级行动委员会的产生，所以今年这个确实是说最高法院的那个判决说改变了美国的政治版图，这句话可能并不夸张。还有一个，他那个超级行动委员会的出现还有一个特点，就是说他可以不用透露这个捐款人的姓名，是这个也是在民主党本想要通过一些法律。其实上星期就有一个法案在参院没有通过，就是叫做透明法案，就是说要在捐款人在超过多少数额以后应该透露他们的身份呀背景。现在如果是你个人捐给总统候选人，超过200块就都要打在名字上去，但是那你捐给超级行动委员会呢，那个你可以不用。那么有富翁，我当时以前也有很多人就的花钱，比如说2004年我记得花的最多的是这个索罗斯，花了2300万去推翻布什，也没推成。但是不过这话说回来，美国的竞选捐款是有很多很多具体规定的，所有真正困难的地方都在具体规定上。所以你要看看最近很有意思一个数字刚公布的，六月份奥巴马花的钱是罗姆尼的4倍。可是目前罗姆尼的政治募款好像超前了，超前。但是为什么呢？罗姆尼现在还就是他理论上还有对手，还有竞争对手，就是那个党内还有一些对手，所以他为这个募的钱，他就不能够
用来在这个时候竞在这时候竞选非常有意思。对，所以就像我们刚才在这个片子里说的，金钱可能不是获胜的保证，但是如果你没有这些金钱，就那是无法赢得大选的。所以没有钱万万不能。对，没有钱万万钱不能是万能的，没有钱是万万不能的。在美国总统大选当中，这个募款还有资金这是真理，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对，好的，我们今天非常感谢 VOA 卫视的国会记者杨晨，还有美国之音中文部的记者主任龚小夏博士为我们分析美国总统大选的一个些最新情况啊。观众朋友们不要走开，稍后回来美式民主的单元要带您继续了解美国的竞选广告有什么魔力。